美女，会喝酒吗？不会。不会啊，我教你们呢。你教个屁！你喝酒还是我教呢？你教教。呃 <laughs>、哎，见笑了。那个我，我不拉酒，我拉拉手就。我告诉你，我可是学过咏春的。我朋友他学过什么？学过防狼术。 而且他还喝了酒，他酒品不太好，打人可疼了。要是等会儿插眼、踢刀、掌握不好力度，弄得残缺不全的，我怕不好看呢、啊。吓唬谁呢？吓吓吓吓我也练过，你你不信的话，我过,过来呀、啊！你过来！我我我,我才不去呢！ 怎么办？好像唬不住他们，只能硬上了。我这位王八拳，路过的仙女求你了，让忍住快点出现。这次我要是挺过去了，我立刻跟他表白。 你刚才说什么？一颗流星要穿过漫长时间与空间，才会有一瞬间的璀璨。就像表白，有讲究的妆容和浪漫，有最佳的时间与手稿。但是，错过一场表白，不等于错过彼此的心意。还好你来了，还好我鼓起了勇气。 你没事吧？别看。 走，快走！回头再跟他们算账。有没有事儿？有没有受伤？给我看看。对不起啊，我来晚了。婉婉，你没事吧？管好你自己女朋友。 干嘛一直牵着我的手，又不说话？他刚刚说我也，难道是也喜欢我？可现在怎么不说了？你在想什么？在想你怎么这么蠢，卢婉婉，你怎么这么傻？别人打我挨一下是没事，你怎么用自己的手去挡呢？你手枪来是要手术刀的，这事儿能开玩笑吗？ 啊！你，在说这个事儿？我当时没多想。卢万万，你是傻子吗？不要总想着先保护别人，行不行、啊？哪有这么多万一？不许再顶嘴！卢万万，以后再有这种事情发生。 不许再上去冒险，为谁都不可以。 把手伸出来。 我要不要问他，他也什么了？可他是不是还在生我气啊？但如果不问，我得猜到什么时候啊？你刚刚说你喜欢我。 你怎么想？他为了保护我，把自己都弄伤了。我总不能就在一个小便利店随随便便的跟他表白，连一束花都没有，太没有仪式感了。 明天我有场400米的游泳比赛，赢了我就告诉你。这是你欠我的，你一定要来。那万一输了，你还会跟我说吗？为什么不现在告诉我？ 机会摸到的吧。我说这位同学，你没事吧？我们俩在这一直夸学长，你没必要一直接茬吧？就是。带着光来两颗的 悄然填补你刻下的痕迹，终于透过梦闯入空气，朦胧的关心谁最先留意？ 他送我花，我是不是应该假装不知道？嗯，啊，还是应该要表现的惊喜一点，不然他会失望的。哇，好漂亮！不行，这太假了，不自然。 谢谢你的花，谢谢你的惊喜。你怎么会在这儿？这花是送给卢婉婉的，麻烦你出去。我知道。 范爷都跟我说了，你要跟卢婉婉表白，所以我抢先过来了。既然你知道，就请你出去，我不想他误会。他已经误会了，我刚刚的话就是故意说给卢婉婉听的。他刚才就在门口，我就想问清楚，全校都默认我们是一对，我也以为我们有彼此喜欢的默契，只是都碍于面子没有说出来而已。 可是你为什么会突然喜欢上那个卢婉婉？放手，我不需要和你解释。我这次不会再放手了。之前一直都是我太矜持了，我一直都觉得谈恋爱这种事情就应该男生先表白才对。可是直到现在我才明白，我再不主动就都来不及了。我怎么可能输给卢婉婉呢？ 干什么？不是说好了要公平竞争的吗？对。所以我来了，来竞争他。凡事要讲究个先来后到吧。我话还没说完呢。那你得等等了。是我先跟他表白的，先来后到。你要说的话，等我说完再说。婉婉<晚>，你也等一下。刚才关爱和你说的话，我都听到了。 你送花给他，他喜欢你，愿意做你女朋友，恭喜了。但我们的事情还没解决，我跟你表白了，你的回答呢？就算你喜欢关汉，也要先拒绝掉我才行啊！是你说的，游泳比赛结束之后就给我答案的。 答案，答案我已经知道了。你要拒绝我，但我来这里不是来听 no 或者 yes 的。我想要理由。我对你的表白是很真心的，所以我希望你拒绝我的理由也是真心的。 不是敷衍，也不是玩弄。好了，你说吧。说完了。你笑什么？ 我很可笑吗？很可爱，拿着。你这么可爱，又收了我的花，我怎么舍得拒绝你呢？你的小脑袋瓜里每天到底在想什么呢？难道里面装的真的是水吗？ 可刚刚关爱明明说，理由我没有，喜欢一个人需要什么理由？但问题我倒有一个，刘婉婉，你愿意做我女朋友吗？ 那你现在就是了。你们太过分了！不好意思，我说完了，你说吧，我回避。公平竞争，这话我先拿走了。 哪有这样的女朋友？你们太过分了！人初喜欢我，他居然也喜欢我。这束花果然是送我的。那我怎么一个人出来了？我不是应该一手捧着花，一手牵着男朋友吗？我怎么把他一个人留下了？ 卢安婉，你可长点心吧！别人谈恋爱都是巴不得男朋友少认识一些异性，你倒好，把他和情敌单独关一起。卢安婉，王雪宇说你摔伤了，还疼吗？让我看看。王雪宇说不严重，但我想确认一下，可以吗？ 卓婉，你这是一系列什么样的操作、啊？闯进休息室的时候态度那么强势，把男朋友丢下自己走又那么果决，跑那么快我都叫不住你。直到王旭宇给我打电话，答应我以后不能再把我一个人扔下了。其实今天在休息室，除了那束花。 还有一样东西要给你，你的手肿了吗？怎么这么大？婉婉。 罗婉，罗婉婉，你们怎么来了？任楚给翻译打电话，说你摔伤了，所以我们赶紧来医院。你这也没事儿啊？我摔伤？什么东西？学长让我先看一眼嘛，太感人了，想不到学长这么专情，你身上到底还有多少我不知道的惊喜？ 婉婉，我以为摔下来的是你，是他摔了呀。可是我刚好路过，整了他垫背了。哎呦，疼死我了！不过刚刚学长的一番话，又让我觉得如沐春风。嗯，学长真没留线啊。<laughs> 你怎么不说清楚？你给我机会了吗？我还没说完，你就把电话挂了。